you're completely obsessed with treasure. 水面下方满满都是金币，洞穴里还有其他宝藏。大海深处真的像电影一样，藏有稀世珍宝吗 ？You're not gonna believe it. I have a name. I have a name. 南韩星一集团派出潜水艇深入海中，发现一艘破旧沉船，疑似就是在1905年参加日俄战争的俄国战舰顿斯科一号。据船里面载满金银财宝，重达200公吨，价值将近4.1兆台币。이배에5,000상자의금괴와금150조원규모의보물이실려있다며9월부터10월사이선체를인양하겠다고밝혔습니다1905年日俄战争期间，顿斯科一号在日本对马岛附近遭到埋伏攻击，俄军担心船上钱财会被敌人抢走，因此下令弃船，让顿斯科一号沉睡海底113年。Did you find it, Donskoy? Yeah, it looks like the Dmitry Donskoy is.由于过去在美国佛州外海也有寻宝家找到藏有宝藏的沉船，价值约台币10亿元。如今南韩企业发现顿斯科一号踪影，提振投资人信心，公司股价一天大涨30%。但宝藏到底是真是假，就等信一集团公布证据解答。三立新闻综合报道。